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今仔日要来讲用两字“无”来斗字的成语，像无因无端，就是无缘无故、平白无故。伊绝对袂无因无端透暝赶夜车来找你，一定是发生啥物代志。无讲无答，一言不发，不声不响。你安尼无讲无答，一离开厝就3年，你敢知影你的父母有偌尔担心？无管无插，不闻不问，对代志无关心。伊就是负责趁钱饲家伙，对一寡家务事甲囡仔教育，拢无管无插。搁来无做无声，谨慎不流露情感。伊伫个歌场是无做无声，真清气象。你免想要甲伊看情殷切，无时无阵，不定时，无固定的时间。你逐到尾来拢无时无阵，安尼造成我的困扰。无大无小，没大没小，无礼貌。囡仔人唔知分寸，唔捌规矩，无大无小，真欠推。若过来遮的字句，大家就较熟悉咯。无要无紧，无人无呢，无暝无日，无依无我，无张无弛，无影无食。今仔日的台语字，咱讲无的成语，实在真趣味。